雍正权谋全系列第8篇，大清唯一配享太庙汉臣张廷玉为何晚景凄凉？大清276年，配享太庙是古代臣子身后最高荣誉，能够入选者大多是开国宗室，立下战功的勋臣名将。无数汉臣一生勤勉奉公，依旧难以获得这份殊荣，唯独一人打破这一惯例。他就是三朝元老张廷玉，一生不拉帮结派，不贪图私利，不独揽权势，不争夺恩宠，凭藉稳妥行事度过康熙年间九子夺嫡的复杂局势，依靠忠诚辅佐推动雍正朝各项制度革新。可谁都想不到，这位雍正亲自定下大清唯一得以配享太庙的汉臣，在乾隆执政期间屡遭冷遇，备受折辱，最终黯然返乡，晚年凄凉。究竟是张廷玉晚年固执看重身后名声，招来自身困局，还是乾隆继位之后梳理朝堂格局，平衡老臣势力的必然走向？本期深度拆解张廷玉的一生，看懂雍乾交接时代朝堂之中人情与权势的真实样貌。康乾时代名臣众多，有才干，有功绩，有地位的人比比皆是，但唯有张廷玉做到了处事少有过失，善敢保全自身，身居人臣顶峰。他出身同臣张氏望族，父亲张英曾任康熙朝大学士，为官清正，深受帝王信赖，得意得家学熏陶。张廷玉年少饱读诗书，29岁考中进士，进入翰林院，长期在皇宫内处理机密文书。康熙末年，朝堂局面错综复杂，皇子之间储位竞争愈发激烈，八爷一脉广施恩德，收拢大量朝臣，年羹尧手握边疆兵马，气势逼人。朝野内外不少官员都选择依附一方，只有张廷玉始终保持中立，不主动攀附皇子，不私下结交党羽，不随意议论朝局，不抢占功劳，逾越本分。他秉持谨慎言语、韬光守拙、恪尽职守、大公无私的处事原则，在风波不断的朝堂站稳脚跟，为他日后仕途腾飞埋下伏笔，真正让张廷玉脱颖而出，成为朝堂不可或缺之人。是雍正登基之后，胤禛历经激烈储位争夺登上皇位，接手的朝堂积弊重重，八爷一派旧势力依旧活跃，满